宝马 GS1200 ADV 基础保养，拆掉放油螺丝，拆掉旧的机滤，清洗放油螺丝，清洗机滤安装位置及排气管上的残留机油。用原车配套的工具打开加油孔，安装机滤，先在机滤的密封圈涂上一层润滑油，给机滤打上标准扭矩，将放油孔擦拭干净，并按照标准扭矩安装放油螺丝。开始添加新的机油，本次我们采用的是万威的酯类全合成机油。机油添加完成后，将加油孔安装到位。超车并检查放油孔机滤没有漏油。最后连接专检电脑，本次保养完成。